哇，怎么只有我一个人？你们只有我举手。为了要回报大家，我决定再嫁。嗨，我是莉莉姐，今天超帅的，对不对？妈，别闹了。嘿呦呦呦呦，妈别闹了，呦呦呦，我是贾静雯，就大家一直在闹就对了。我是柯佳燕，今天超有型的，有一位来自波士顿的朋友。为什么波士顿？龙虾，超虾的，超虾的。哈利波特，我会想到三二一，去去武器走。哈利波特，哈利波特有什么？我想到他龙，现在还在闹，没有一题成功，没有一题成功。好，这一题我相信你。比利姐，三二一。什么都不必说。铁达尼号，会想到三二一。哎，我也是想到这个。哆啦 A 梦，三二一。哈哈哈哈哈。这个它是没有手指，它是拳头，它变手指头，对，它没办法拆拳。剪刀石头布，它永远都是石头。是哦。辛苦，三二一，莉莉姐。哦，因为 Simpson 的电影是我配音的，耶、yeah ，花枝。猛、哦、男，我会想到三二一。哦，就是动作是不是？对呀、啊，那我跟妈妈比较有默契了。等一下，狮子王要三二一，那个辛巴在上面的。等一下，三二一，哇，怎么只有我一个人？你们只有我举手，怎么办？我们都没有默契。他已经最后一题了，收工，我会想到三二一，耶、yeah! yeah! ！哇，这三个人超有默契的，终于耶， yeah! 真的。妈别闹都已经在那边上映了，而且现在都有很多的好评如潮，然后排名也是都第一名。那我觉得是在妈的带领之下，我们会继续再闹下去，希望你们继续支持，谢谢。妈别闹了，除了在很热闹、很浮夸之余，其实我们也有去探讨一些女性议题跟生命课题。笑的时候很好笑，又会不小心流下眼泪。嗯，真的，嗯，很感动。为了要回报大家，又哭又闹又笑，然后这么感动，你们大家这么爱我们。所以我决定再嫁，可以第二季吗？第二季吗？想要看更多关于我们母女三人的专访，请追踪 L 台湾，耶耶。Yeah. Yeah.